是要将女儿的婚事许配互迄个马文才，女儿万万不能将命。放肆！不讲好命就是不牢。女儿心意既决，但凭爹爹。大胆！你这个贱人！老爷，你若着这么受气，互我慢慢仔甲伊苦劝就好啊。哼！我甲你讲，要将也着将，唔将也爱将。亲事，心肝内伫咧闷闷不乐。阿爹，伊是毋是有答应啊？一定有答应的，因为我有看到老爷甲夫人吼，伫咧后厅的所在，安尼有讲有笑，好亲像对这件婚事真满意哦。小姐，恭喜你！哈哈哈哈哈！老爷来啊！真是喜事，天大的喜事！哈哈哈！阿爹，阿娘，免礼免礼。英大啊，为父才伫咧关心你的婚事，偏偏今仔日就有人来提亲咯。阿爹，
爹是毋是答应啊？当然啦，门当户对，免哪会无答应？毋知爹亲将女儿许配哪家？这门的婚事毋是平常，讲起来，女儿你一定会知影，就是本府太守之子马文才。英大啊，你看如何咧？怎样？女儿毋嫁，门当户对，哪有毋嫁？什么人毋知影？马文才是一个不求上进、不好武术的花花公主啊！哎呀，传说此言，免哪会用得相信啊？女儿不能将命，因为不将父命就是不孝。女儿甘愿侍奉爹娘，终老一生。讲什么？哪有终身毋嫁的理由？是啊，英大，男大当婚，女大当嫁，这是礼数该练啊。女儿准准若要嫁，也毋叫迄个马文才。我明白了，你在杭州读书的时候，莫非你？林心，你陪小姐在杭州读书3年，做出什么好代志？讲！金心，做你讲。伊是什么人啊？就是迄个山壁内牛相公。牛三票，那呢？因两个人就已经有事情了。事情是无，是怎样经过？小姐伊。应待你开大胆，莫怪当初哼听你偏偏要离家走的喊声，枉你是富家的千金囝，注定将心摆家声。爹，娘兄伊仆下倒在呀？好人品，迄个门户不对难联姻。
将来必定另相知。这两个婚事已经决定了，你非嫁不可。阿爹，连姑讲啊，这两个婚事已经决定，你非嫁不可。阿爹，敢讲你爱努力，将身体力不求上进，不学无术的马文才过一世人生。阿爹，为着努力，求阿爹你将马家的婚事退掉。乱来，太乱来！老爷，婚姻是主理啊，将心事老爷你承诺，请三思。难道只有应代独生女，婚姻起苦太马虎？一细汉是你来相拍，今日这个这会乱来。自从全国开天到现在，哪有归你的忠心自安排？这门的婚事，我已答应去领后会再变更。迄个马家姐儿要要来下聘。爱我退婚啊，万不能。爹，你若是要将女儿的婚事许配互迄个马文才，女儿万万不能将命。放肆！不讲好命就是不老。女儿心意既决，但凭爹爹。大胆！你这个贱人！老爷，你若都这么生气，互我慢慢仔甲伊苦劝就好啊。哼！我甲你讲，要将也就将，唔将也爱将。自古以来，处理的婚姻是该由父母做主，你注定将生是唔对的。若爹完全为你好，马文才是官家的子弟，若嫁伊是会享福一世人。母亲。公平，
亲像这款的婚姻，死离难证明。娘亲啊，我宁死也不进马家庭。英达，你那爹已经答应了，你应该都要为你那爹设想才对啊。你是娘亲生来娘亲养，求母亲你甲爹去参详。我与娘兄是情意重，娘亲啊，你该明白害你的苦痛。娘家甲祝家是门不当户不对，恐惊你那爹是绝对袂答应。说什么门户不对难联姻啊？这样分明是重夫欺骗。敢讲三人就永远无相尽？娘亲啊，敢讲现身两将，此身全是夫家人。娘兄虽然甲边强，伊是事高是满百文章，油条一日金饭中，春雷一动伊花亮。英达呀，你那爹已经答应马家这门的亲事，实在也真难救教。搁再讲，你私定忠心，万你若传说出去，也袂甲我好听。搁再讲，马家是有财有势，你着依将你那爹较委屈一个，委屈，若无马太守，恐惊伊袂放咱煞。有道是寒梅呀，不怕霜，迄个乌鸦起灵来扑的风风。女儿绝对袂反抗，强逼婚姻。是你不懂，我唔惊马家，世外大，我无想富贵甲荣华。迄个痴呆梦想要带我。智慧铁树啊，宁开花。英台，英台啊，英台啊，英台！夫人，我即摆是要安怎着好？刘三平，你为什么唔较早来求亲呢？